这感觉，不行，不能在这敏感的时机咳嗽。咳嗽的话，一定会被赶下车。我不能成为异类，不能成为防疫破口。加油啊，我把这该死的车吞下去。小小奶奶是怎么教我的？不是这个，开黑猴 APP 查想咳嗽该怎么办？不行，我忍不住。